各位师兄师姐，祝大家平安吉祥。我是廖成杰，今天继续跟大家分享深入经藏的点点滴滴的一点分享和体悟。记得啊，上次跟大家分享了开经记和灵鹫山上，接下来呢，我想要跟大家继续分享。所以，我们说啊，佛法难闻呐，我们要如何的把这个高深的佛法，如何应用在生活上？如何让闻者信受呢？是透过我们的身口意，好好的去修行，好好的去学习啊。当跟大家分享过了开经偈，那走在开经偈里面的体悟就是说啊，最难修行、最难得可贵的就是百千万劫难遭遇啊。百千万劫难遭遇呢，那我就连接了跟十二因缘一起。我们三世因缘呢、啊，过去世、现在世跟未来世，那我们所造的因，我们所种的果，那我们现在所做的一切呢，其实都是祸与业，那我们过后的果呢，都是要承受的。然后接着呢，就跟大家分享了灵鹫山上，灵鹫山上呢心灵的境界啊，就让我们好好的去在这个心灵的故乡，好好的去把这个佛法呢，好好的去修行跟体悟。因为我们了解到啊，这个苦呢，就是因为我们的无明所造成的。那我们的集呢，也是有许多的因果而累积的。那我们要如何的去灭呢？那唯有透过修行，唯有透过我们不断的去累积我们的福德，那我们才有足够的能量，在这个八正道上行走菩萨道。所以还记得啊，就是上人就是为佛教、为众生，就是如此一秒钟的可以说完的话，就做了一辈子，以行动发大愿，就做了半个世纪，以此类推呀、啊，就弘法利生的印证法缘了、啊。然后我们一直说，我们希望我们可以传承上人的愿，发心立愿。我们可以传承法华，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做到身口意都可以做到一个传法人、弘法人呢？那如果说我们要做到这一点呢，那我们是不是可以了解这个佛在灵山莫远求啊？很多人呢、啊，我记得、啊、一开始接触实际的时候都非常向往那一种的境界，可是到后来啊，上人一直跟我们说、啊、那这一个佛法，其实啊，就在我们的心头啊。每一个人呢，都有一个很好的灵山塔。这个灵山塔为什么就在我们的心底呢？就是要让我们自己向内修啊。我们向内除了要修诚正信实之外呢，我们外形也要做出慈悲喜舍。可是那个内修与外形啊，要如何的去做呢？其实佛法里面呢、啊，就有跟大家叮咛啊，然后上人也不止一次有跟大家宣说啊，就我们要在如何在我们的心底，我们的念头呢，透过这一个37道品呢，来去修身养性啊。所以我们看到这一个是上人啊亲手所画的这一个37道品的那一个图表，就跟大家好好的去宣说。其实啊，每次啊，当大家一听到37道品的时候呢，就会开始感觉到哇，开始头昏脑胀了，哇，开始就很难记得到底是哪一个先，哪一个后，其实也分不出一个始然了。那经过我的研究过后呢，我发觉这个37道品呢，它是一个从我们出生到长大到结束一生，它是有层次，也是有各种的那一个时段，让我们好好的去修行啊。就比如说四念处呢，就是我们现在的心在哪里，我们要观什么东西啊？观呢，在古文中呢，它是说第四也。力这个字呢，就是真实；视呢，就是用心的去看。所以观其实也是真实的用心去看。
那我们要看什么东西？这个思念处到底要说些什么东西呢？就好比应对到我们小时候刚出生的那个宝宝啊，当我们开始来到这个世界的时候呢，我们开始接受到外面的一切，那我们开始知道说什么是口，什么是鼻子，什么是眼睛，什么是眉毛，什么是头发的时候呢，那这个是不是一开始我们所接触的时候也是最原始、最清纯的时候？所以，我们先接到。我们先了解我们的身是不净的，身呢，它不只是会流不净的东西，其实我们的身也是带着种种的业障而来呀。当我们有了感受，那我们就会知道为何世间的诸法一切都是苦啊。那当我们知道是苦的时候呢，我们会也会了解我们的心呢都是无常的，我们的心一念天堂，一念地狱，一个转念就可以带我们上天堂啊。那到最后呢，当我们可以如何的去观，就是用真实的用心的去看这个世界的时候呢，我们也是会渐渐的了解这个法呢，我是不存在的。所以思念处呢，我可以给它做一个连接，就是连接在我们小时候啊，大概从我们出生到大概2岁的时候啊，那我们开始就接触我们身边的一切的时候，那就是开始了解着我们身边的一切万物的时候，那来到四正勤呢，那我们就开始了解到什么是善。什么是恶？所以这一个呢，我就好比就是到3岁到10岁的时候啊，那我们开始上学，我们开始学习的时候呢，一开始我们先要了解什么是善，什么是恶，什么是对，什么是错，什么是好人，什么是坏人。所以这个四正勤呢不多，它就教我们如何分辨对错善恶。就是如此而已。那这个是当我们了解到周围的一切，我们也了解到对错之后呢，那我们就开始啊，就会了解到要如何的去发愿，我们要如何去达到我们未来的愿望，我们想要做些什么。所以这个四如意足呢，是一个教导我们如何去达成我们的一个愿望的一种方法。有时候啊，我记得我们小时候呢，一直都在说啊。我的愿望是什么？有些人写我要当老师，我要当警察，我要当工程师，我要当太空人之类的。那我们要如何要当一个好人呢、啊？你要先开始有那个愿，你才能如何的去做。当你有这个念头过后呢，你也开始朝着这个方向去精进。当你精进的时候呢，你也要有智慧去达成你的愿望。所以这个四如意足呢，也是一个层次的一个递进。然后再接下来呢，我们看五根五力呢，五根五力呢，就是我们的根基要扎实，要深入明白，我们的力量才会强大，才不会轻易受到动摇。所谓差之毫厘，谬之千里啊！我们不要好心用，做错事，力量用错地方啊！所以这一个五根五力呢，就好比像我们那个人生中，我们在中学的时候啊，跟大学的时候，我们好好的去学习，我们好好的去做我们应该做的东西，我们把我们的知识扎根，我们理念扎根，我们也把我们的人格在这个时候雕塑，你要成为一个怎么样的人呢、啊？这是这个五根五力想要告诉我们的一种法门呢、啊。到后来呢，我们就来到了这一个七觉支。七觉支的时候呢，其实我们已经上了大学啊。上了大学过后呢，我们选择了科系，我们选择未来要做的方向，我们未来要发展的方向。而且呢，这个七觉支也包括我们以后毕业过后呢，我们要做的选择，我们在哪里工作啊？我们做到哪里啊？找到我们人生的寄托啊，人生的伴侣啊？我们住在哪里？这个等等呢，都是一个选择，就好比在那一个阶段所做的选择。当我们做了选择过后呢，我们就会开始很努力的去完成它。那我们去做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开始觉得我们非常的法喜。可是，一段时期过后啊，我们开始，因为外面的那一个境界呢，而开始有了烦恼，所以我们要如何的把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所带来的烦恼除掉，然后再因为那一个财色名食睡所带来的那一种的享乐主义呢，要如何的舍掉，好好的去修行啊？那我们就要一个非常定、禅定、恒定跟坚定的心。我们要做一个选择，那我们人生都是一个选择。当你有这个选择之后呢，我们的念头呢才会
走得正确，我们要一试两面，我们要如何去看待？这是一个善念还是一个恶念？这是一个正念还是一个负念？所以这些都是一个选择，让我们好好的去运用，跟好好的再把落实在生活中了。到后来呢，就我们做了选择过后呢，这个八正道呢，它是我们从25岁可以用到我们老死过后，就是这一段时间，我们都是以八正道的去修行了。八正道呢，它是好好的把我们的身口意的去做一个规范，然后把自己、把我们的人生啊的命跟业都好好的累积，做成一个好的榜样，好的福德，累积福德，行走在菩萨道上，那我们才可以有正念与正定啊。这个八正道博大精深啊，如果要跟大家分享的话呢，可能呢、啊、都需要有好几个小时啊，一篇一篇的跟大家去分享。这37道品里面呢，最重要的就是八正道，而这个八正道里面最重要的呢，就是正精进。为什么如此而说呢？因为啊，我们呢、啊、想的都是问题呀、啊，做才是答案呢、啊，站着不动永远是观众啊。而在这个八正道里面，跟这个有完全有贴切的，就是上人其实一直告诉我们的，对的事做就对了，也就是正精进，我们要好好的去做，才能得到答案呢、啊。这一个37道品呢，它也是可以跟这个大学这一句话这一句经典呢、啊，做一个连接，机会呢会跟大家深入的去分享。今天呢就跟大家说到这一边，感恩。